我们目前种植的小麦呢，150亩呢，长势相当不错。目前我们就是沿年地稻作改良的那个土地呢，基本达到了就是2天的标准了。海事岛研发中心呢，又研制了7个内沿江品种，针对我们新疆这个干旱与半干旱地区。研发中心计划着我们在大约来这3到5年之内，内沿江的那个品种的推广到我们这个新疆地区。